您还是回自己家吃饭吧。明轩放下筷子，脸色阴沉地看着我。我们一家三口想安安静静过个年，我愣愣地坐在那里，看着满桌丰盛的年夜饭，看着儿媳妇雅芳低着头不敢看我，看着8岁的孙女月月眼中的惊恐。刚才我还在给孙女夹菜，说着要给她买新衣服的话，怎么突然就变成了这样？我陈德华62岁了，在这个家里竟然成了多余的人。大家好，开始今天的分享之前，希望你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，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内容。其实说起来，我陈德华这辈子也算是个老实本分的人。老伴刘秀娥走了5年，我一个人守着这3间破瓦房，日子过得简单得很。每天早上6点准时起床，先去鸡舍里收鸡蛋，然后骑着那辆买了10几年的破自行车去村头的小卖部买菜。德华叔，今天要点啥？小卖部的老板娘王大嫂总是笑眯眯地招呼我，来2斤白菜，1斤萝卜。我掏出皱巴巴的10块钱，王嫂，这菜能便宜点不？瞧您说的，都是乡里乡亲的，我还能坑您不成？王大嫂一边装菜一边絮叨：“德华叔，您这日子过得也太省了。您儿子在城里不是挣钱呢吗？怎么不多给您点生活费？”我苦笑着摇摇头。明轩他们自己也不容易，房贷车贷的，压力大着呢。我这老头子能不给他们添麻烦就不错了。哎，现在的年轻人啊，生活压力是大。王大嫂叹了口气，不过孝顺父母是天经地义的事，这个道理不能忘。明轩是个好孩子，就是工作太忙了。我为儿子辩解着，他每个月还要还8000块的房贷，压力大着呢。要不是我这个当爹的帮着点，他们真过不下去。王大嫂眼睛瞪得老大，8000块，德华叔，你哪来那么多钱？我心里有些不安，赶紧说，这些年省吃俭用攒的呗，为了儿子，当爹的再苦再累也值得。您真是个好爸爸。王大嫂感慨地说，现在像您这样的父亲不多了，不过德华叔，您也要保重身体，别总是委屈自己。我点点头，骑着车子往回走，路上遇到村里的老张头，他正在田地里忙活。德华，又去买菜啊？老张头直起腰，擦了擦汗，你说你这日子过的，一个月花不了几百块钱吧，够用就行。我停下车子，看了看他地里的白菜，老张，你这白菜长得真不错。嗨，别提了。老张头愁眉苦脸，长得好也卖不出价钱，现在菜价便宜得很，我这一年到头忙活下来也挣不了几个钱，慢慢会好起来的。我安慰着他。对了，你家那个小孙子考上某大学了吧？真有出息，考试考上了，可这学费生活费一年得好几万。老张头更加愁苦了，我这老骨头还得继续下地干活，供这个大学生，有时候真想不通，读书花这么多钱，将来能挣回来吗？肯定能的，现在不是都说知识改变命运吗？我拍了拍他的肩膀，孩子有出息是好事，咱们当长辈的苦点累点都值得。你说的对。老张头看了看我，德华，你儿子明轩现在在城里混得怎么样？我听说他买房了，还行吧，做销售的，每个月能挣个7、8千。我说这话时，心里其实挺骄傲的，房子是买了，不过贷款压力大，每个月8000块。8000，老张头眼睛瞪得老大，我的天，那得还多少年？20年呢？我叹了口气，还好我这个当爹的能帮着点，不然他们真熬不下去。德华，你真不简单。老张头竖起大拇指，一个农村老头子能帮儿子还房贷，不容易啊。你这些年是怎么攒下这么多钱的？
我心里有些不安，赶紧岔开话题。都是为了孩子吗？老张，我先回去了，家里还有事。行，你去忙吧，改天有空过来喝酒。骑着车子回到家，我心情有些复杂。这些年来，我一直过着简朴的生活，不想让邻居们知道我到底攒了多少钱。有时候我也觉得累，但为了不让人说闲话，这样的日子我必须继续过下去。回到家，我开始准备午饭，简单的一碗白粥，一盘咸菜，这就是我的日常。吃饭的时候，我总是会想起老伴在世时的日子。那时候桌上虽然菜不多，但有个人陪着说话，心里暖和。秀娥，要是你还在就好了。我对着老伴的照片说话，你看看现在的明轩，越来越不像话了。上次打电话说话的语气都很不耐烦，照片里的老伴依然慈祥地笑着，仿佛在安慰我。我知道你会说，孩子工作压力大，要理解。可是秀娥，我这个当爹的也需要理解啊。我越说越委屈，我为了这个家付出了这么多，可他们根本不知道。下午的时候，我去了镇上办事，路过某银行的时候，我犹豫了一下，还是走了进去。陈大爷，您来办什么业务？柜台的小姑娘认识我，您又来转账吗？我想查一下这个月的转账记录。我递过银行卡。好的，您稍等。小姑娘熟练地操作着，这个月8000元的转账已经成功了，是给陈明轩先生的房贷账户。我点了点头，心里很心疼。每个月这8000块钱，差不多是我全部的积蓄了。但为了儿子，我必须咬牙坚持。陈大爷，您真是个好父亲。小姑娘感慨地说，为了儿子，您这是把老本都拿出来了。应该的，我苦笑了笑，都是为了孩子。走出银行，我心里很不是滋味。每个月这8000块钱，对我来说真的是一笔不小的开支。但为了儿子，我只能咬牙坚持。这些年省吃俭用攒下来的钱，都花在了他们身上。腊月28那天，明轩开着那辆白色的某品牌轿车来接我进城过年，这已经是第5个年头了。自从老伴走后，每年春节我都是在城里和儿子一家过的。爸，路上堵不堵？我上车后问道。还行，就是高速上车多点。明轩一边开车一边说。爸，您这几天身体怎么样？有没有哪里不舒服？好着呢，每天还能下地干活。我看着车窗外的风景。你们怎么样？雅芳工作还顺利吗？她挺好的，就是最近公司效益不太好，年终奖少了不少。明轩叹了口气。我那边也一样，今年业绩不如去年，奖金缩水了一大半。我心里一紧。那你们这个月的房贷？没事，不是还有您帮着吗？明轩苦笑了一下。爸，真的麻烦您了，我和雅芳都30多岁的人了，还要您这个老人家帮着还房贷，说出去真丢人。说什么呢？我有些激动。我是你爸，帮你们是应该的。你们年轻人刚起步，有困难很正常。可是我心里真的过意不去。明轩的声音有些哽咽。您一个农村老人，每个月退休金才几百块，还要省吃俭用帮我们还8000块的房贷。有时候我想想，觉得自己真不是东西，胡说八道。我故意板起脸，谁说我只有几百块退休金？我这些年存的钱够用。再说了，不帮你们帮谁？你们是我的亲儿子亲儿媳，月月是我亲孙女。明轩看了我一眼，似乎还想再问什么，但最终没有开口。月月最近学习怎么样？有没有给你们添麻烦？月月可懂事了，学习成绩也好，就是这孩子太乖了，从来不跟我们要这要那的。明轩说到女儿，脸上露出了笑容。上次他同学都买了新款的书包，他看了很喜欢，但没跟我们说，还是雅芳发现的。
主动给他买了一个。孩子懂事是好事，但也不能太委屈他。我说道，该买的还是要买，不能让孩子在同学面前抬不起头。我们知道，就是经济压力大。明轩握着方向盘，爸，说实话，要不是您帮着我们还房贷，我们根本撑不到现在。听到儿子这话，我心里既欣慰又复杂。欣慰的是他还记得我的好，复杂的是他并不知道我的真实情况。到了城里，雅芳已经在家准备年货了。看到我进门，他礼貌地打招呼，但我能感觉到他的冷淡。爸，您来了，路上辛苦了吧？雅芳一边整理购物袋一边说，不辛苦。明轩开车稳当。我环顾四周，这套100多平米的房子装修得很温馨，但我知道为了这套房子，这个家背负了多大的债务。月月呢？在房间里看书。雅芳的回答很简短，爸，您先坐着休息，我去厨房准备晚饭。不用这么麻烦，随便吃点就行。我说道，怎么能随便呢？您难得来一次。雅芳说完就进了厨房。我坐在沙发上，看着这个家的布置。客厅里摆着一台大电视，茶几上放着一些装饰品，看起来很温馨。但我知道，这些东西背后都是债务。爷爷，月月从房间里跑出来，扑到我怀里。月月，爷爷想死你了。我紧紧抱着孙女，心里瞬间暖了起来。爷爷，我也想你了。月月甜甜地说，爷爷，你看我这次考试成绩。他拿出一张试卷给我看，上面写着鲜红的100分。哇，我们月月真厉害！我高兴得合不拢嘴。这么好的成绩，爷爷要奖励你。我从包里掏出一个红包，里面装着2000块钱。爷爷，这是什么？月月好奇地问。这是爷爷给你的奖学金。我把红包塞到他手里，好好学习，将来考上好大学。月月接过红包，高兴地跳了起来。谢谢爷爷。这时候，雅芳从厨房里出来，看到红包，脸色有些不自然。爸，您又给孩子钱？他的语气有些不悦。您自己也不容易，别总是乱花钱。什么叫乱花钱？我有些不高兴。我给自己孙女点钱怎么了？我不是那个意思。雅芳有些尴尬。我是说，您自己要用钱的地方也多，别总是为我们花钱。我花我自己的钱，用你管吗？我的语气有些冲，气氛瞬间变得紧张起来。明轩赶紧出来打圆场。爸，雅芳也是关心您。他说道，我们都知道您对这个家付出很多，但您也要照顾好自己的身体。我知道。我缓和了语气，我就是疼孙女，想给她买点东西。爷爷最好了。月月抱着我的胳膊，妈妈，爷爷给我买东西，你不要生气好不好？看着孙女天真的样子，雅芳也不好再说什么。除夕那天，雅芳早早就开始准备年夜饭，我也想帮忙，但她坚持不让。爸，您歇着就行，我来就够了。雅芳系着围裙在厨房里忙碌。您平时在老家一个人多辛苦，到这里就好好休息休息。我闲不住，让我帮点忙吧。我站在厨房门口，摘菜我还是会的。真不用，菜都择好了。雅芳头也不回地说，您去客厅看电视吧，春晚马上就开始了。我有些无奈，只好坐到沙发上看电视。明轩在一旁玩手机，月月在写作业。明轩，别总玩手机，陪爸爸说说话。我拍了拍儿子的肩膀。哦，明轩放下手机，但表情有些心不在焉。爸，您今年身体检查了没有？检查什么？我身体好着呢。我摆摆手，你们别总担心我，我心里有数。不行，您都这个年纪了，该检查还得检查。明轩正色道，改天我带您去某医院做个全面体检。浪费那个钱干什么？我皱了皱眉，我要是有毛病，自己能感觉得出来。您这想法不对。
明轩有些着急，很多病早期是没有症状的，等感觉出来就晚了。别的不说，就说我们公司的老王，去年体检查出胃癌，幸好发现得早，现在治疗效果还不错。听到胃癌这个词，我心里咯噔一下，但表面上保持镇定。行，听你的，我不想在这个话题上多纠缠。对了，你最近工作怎么样？还是压力很大吗？明轩的脸色瞬间暗了下来。别提了，今年经济形势不好，公司业绩下滑，我们销售部压力特别大，那会不会影响收入？我担心地问。肯定会影响。明轩苦笑道，基本工资倒不会变，但提成和奖金肯定少了。如果明年还是这样，我们可能真的撑不下去了。那怎么办？要不考虑换个工作？换什么工作？现在哪里都不好做。明轩抓了抓头发，而且我都35岁了，年龄也不占优势。我看着儿子愁苦的表情，心里很不是滋味。这孩子压力这么大，我这个当爹的真的帮不了什么。明轩，别想太多，我安慰着他。车到山前必有路，总会有办法的，希望吧。明轩叹了口气，爸，我有时候真觉得对不起您，我都这么大年纪了，还要您帮着还房贷，真是没用。你别这么说。我拍了拍他的肩膀，每个人都有困难的时候，现在房价这么高，你们能买得起房子已经很不容易了，可是8000块一个月，对您来说也不是小数目啊。明轩看着我，爸，您说实话，您到底有多少存款？够用就行，你别管那么多。我就是想知道，如果有一天您需要用钱，我们能帮上忙吗？明轩认真地说，爸，您为这个家付出了这么多，我们不能总是让您一个人承担。听到儿子这话，我心里既感动又复杂。感动的是他还知道关心我，复杂的是我不能告诉他真相。你有这个心就够了，我说道。爸爸还没老到需要你们照顾的地步。晚上6点，年夜饭终于准备好了。雅芳做了一大桌子菜，红烧鱼、白切鸡、蒜蓉粉丝蒸扇贝、糖醋排骨，还有我最爱吃的红烧肉。哇，好丰盛啊！我由衷的赞叹，雅芳真是辛苦了。应该的，雅芳淡淡的说，一年就这一顿年夜饭，当然要用心一点。一家人围坐在餐桌前，电视里正播放着春晚节目，气氛应该是温馨的，但我总觉得有些别扭。来，大家先干一杯。明轩举起酒杯，祝爸爸身体健康，祝我们一家人新年快乐，新年快乐。我和雅芳也举起杯子，月月用饮料杯跟我们碰杯，祝爷爷长命百岁。好，我笑得合不拢嘴。月月真乖，来，爷爷给你夹菜。我夹了一块红烧肉放在月月碗里，又给他盛了一碗汤。月月要多吃点，长身体呢。我一边说一边继续给他夹菜。这个扇贝很好吃，来一个。还有这个排骨，月月最爱吃了。谢谢爷爷。月月甜甜地说。我又转向雅芳，雅芳也多吃点，你做菜辛苦了。雅芳点点头，但没说话。我能感觉到她的不耐烦，但我选择忽视。接着我开始跟月月聊天。月月，这次期末考试考得怎么样？数学100分，语文98分。月月骄傲地说，老师还夸我进步很大呢，真棒！我高兴坏了，这么优秀的孙女，爷爷要好好奖励一下。明天爷爷带你去商场，想要什么就买什么，好不好？真的吗？月月眼睛亮了。我想要一个新书包，还想要一套新衣服。没问题，我拍了拍胸脯，爷爷都给你买，还有玩具，想要什么玩具也跟爷爷说，爷爷最好了。月月高兴得手舞足蹈。就在这时，我注意到雅芳的脸色越来越难看。
明轩也皱起了眉头。爸，明轩的声音有些僵硬，您别总是惯着孩子。我怎么惯着他了？我有些奇怪，我就是疼孙女，给他买点东西怎么了？孩子要什么就买什么，这样会把他惯坏的。雅芳终于开口了，语气很不满。而且您也要考虑一下实际情况，您自己的生活费也不宽裕，我的钱我自己心里有数。我有些生气，我给自己孙女买东西，轮得到你来管吗？我不是那个意思。雅芳想要解释，那你是什么意思？我的火气上来了，我疼我孙女，碍着你什么事了？爸，您别这样说话。明轩也有些不高兴了。雅芳也是为了您好，为了我好。我冷笑一声，我看是嫌我爱是吧？餐桌上的气氛瞬间变得紧张起来。月月被吓到了，眼泪都要出来了。爷爷妈妈，你们别吵了。月月小声说道。看到孙女害怕的样子，我心里更加愤怒。这本来应该是个快乐的年夜饭，为什么要变成这样？就在这时，明轩突然放下了筷子，脸色阴沉的可怕。爸，明轩的声音冷得像冰，您能不能别在这里指手画脚的？我愣住了，我怎么指手画脚了？月月是我的女儿，什么时候轮到您来管教？什么东西该买，什么东西不该买，我们自己有分寸。明轩的声音越来越大，您就不能让我们安安静静吃顿饭吗？明轩，我震惊地看着儿子，你这是什么态度？什么态度？明轩站了起来，我就是希望您能尊重一下我们的家庭，不要总是越俎代庖。我疼孙女错了吗？我也站了起来，气得浑身发抖。我给他买点东西就是越俎代庖，不是买东西的问题。明轩咆哮道，是您总是不分场合，不看时机。我们已经够累了，不想再应付您的。应付？我感觉胸口被重重一击。原来在你眼里，我是需要被应付的。我不是那个意思。明轩似乎意识到自己说错了话。不，你就是那个意思。我看着这个我养大的儿子，感觉如此陌生。在你眼里，我这个老头子就是个累赘，是个需要被应付的麻烦。爸，您别激动。明轩想要过来扶我，别碰我。我推开他的手。明轩，我问你，我帮你们还房贷是应付吗？我关心月月是应付吗？明轩被我问得哑口无言。好，既然我在这里碍你们的眼，那我走。我转身就要往外走。爷爷，别走！月月哭着拉住我的衣服。爷爷，月月错了，别丢下月月。看着孙女哭得梨花带雨的样子，我心如刀绞。但明轩的话已经彻底伤透了我的心。月月乖，爷爷不是生你的气。我蹲下来抱住孙女，是爷爷不好，让月月看到大人吵架了。爷爷，你们和好吧。月月哭着说，月月不要新书包了，不要新衣服了，只要爷爷别生气。听到孙女这话，我眼泪都要掉下来了。这么懂事的孩子，却要承受大人的情绪。我站起身，看了看明轩，又看了看雅芳，他们两个都低着头，不敢看我。明轩，你刚才的话我记住了。我的声音很平静，但内心已经翻江倒海。既然你们觉得我碍事，那我以后不会再来了。爸，雅芳想要说什么？不用说了。我摆摆手，我这就走。爷爷，月月想要追出来，被明轩拉住了。我头也不回地走出了家门，身后传来月月的哭声，但我不敢回头，怕自己会忍不住回去。在楼下等出租车的时候，我给司机报了回老家的地址。司机看了看我，问道：老爷子，这么晚了，回那么远的地方，是不是有什么急事？没事，就是想回家。我看着车窗外城市的灯火，心里一片荒凉。回到老家已经是晚上11点了。我坐在空荡荡的房子里，看着墙上老伴的照片，眼泪终于忍不住流了下来。
秀娥，我是不是做错了什么？我对着照片说话，为什么我付出了这么多，却换来这样的结果？照片里的老伴依然慈祥地笑着，但给不了我任何答案。那一夜，我彻夜未眠。第二天早上，我就去了镇上的某银行。陈大爷这么早就来了？柜台的小姑娘看到我有些惊讶。今天不是大年初一吗？您怎么不在家过年？有点事要办。我掏出银行卡和身份证，我要停止一个自动扣款业务。好的，您稍等。小姑娘查了查系统，是每月8000元的房贷代还业务是吗？对，就是这个。请问您确定要取消吗？一旦取消，对方就需要自己承担还款责任了。小姑娘提醒道。而且如果他们无法按时还款，会影响征信记录的。我确定。我的声音很坚决。那好吧，请您在这里签字确认。签完字走出银行，我心里五味杂陈。这个决定我考虑了一整夜。虽然心疼儿子，但我必须让他知道什么叫做后果。回到家，我给村里的老张头打了个电话。老张，你在家吗？我想找你喝2杯。在，你过来吧。老张头的声音有些惊讶。德华，你这是怎么了？听声音不太对劲，而且今天是大年初一，你不是应该在城里过年吗？说来话长，一会儿见面再说。到了老张头家，他已经准备好了酒菜，看到我的样子，他吓了一跳。德华，你这是怎么了？怎么一夜之间老了10岁？老张头关切地问。我把除夕夜的事情原本告诉了老张头。他听完后气得拍桌子。这个混小子！老张头骂道。他怎么能这样对你？你为了他们家付出这么多，他竟然这样对你！我现在真不知道该怎么办。我一口干了杯中酒，眼泪又要出来了。我这是不是白疼他了？德华，你听我说。老张头认真地看着我。现在的年轻人压力大，有时候说话不过脑子。明轩平时不是这样的孩子，肯定是最近压力太大了。可是他那话说得太伤人了。我摇着头。老张，你不知道，当时他看我的眼神就像看陌生人一样。那你打算怎么办？我已经停了他们的房贷。我看着老张头，让他们自己尝尝生活的苦头。什么？老张头惊得差点把酒杯掉在地上。德华，你疯了？那可是8000块1个月啊！他们怎么还得起？还不起是他们的事。我冷笑道。既然不需要我指手画脚，那我就什么都不管了。德华，你这样做太冲动了。老张头劝道。孩子说错话，你教育教育就行了，怎么能真的不管他们？血浓于水啊，血浓于水。我苦笑道。老张，你不知道明轩昨晚说话的语气，他根本就没把我当成他爹，在他眼里，我就是个麻烦，就是个累赘。老张头看着我，长长的叹了口气。德华，我理解你的心情，但是你们是父子，没有解不开的结。再说吧。我站起身。老张，我先回去了，谢谢你陪我喝酒。德华，你要想开点。老张头送我到门口，有什么事随时找我。3个月后的那天下午，我正在院子里晒萝卜干，手机突然响了，是明轩打来的。我犹豫了一下，还是接了。爸，他的声音听起来很平静，一点也不像是快要被银行收房子的人。我想问您一件事。什么事？我故意装得冷淡些。您真的以为停了我们房贷，我们就会无家可归吗？我心里一跳，这小子怎么还有心情说这种话？难道不是吗？电话那头沉默了几秒钟，然后传来了一阵笑声，不是苦笑，不是冷笑，而是那种发自内心的轻松的笑声。爸，您装得真像啊。明轩笑着说。不过这场戏，咱们是不是该收场了？我握着电话的手开始颤抖。明轩这话是什么意思？他知道什么？
明轩，你在说什么？我的声音有些颤抖。什么戏？爸，您别装了。明轩的声音很轻松，甚至带着一丝调侃。2年前我就知道了，我感觉天旋地转，差点拿不住手机。知道什么？知道您根本不是什么贫困的农村老人。明轩笑着说：爸，您是不是忘了2年前我回老家的时候，无意中看到了您桌上的一张纸。我脑海里快速回想着2年前那张纸，您还记得吗？某证券公司的对账单。明轩的声音很平静，上面显示您的股票账户市值超过2000万元。我彻底愣住了。那张对账单我记起来了，那天我刚查完股票收益，随手放在桌上，正好明轩回来了，我以为他没看到。从那时候开始，我就一直在想，我这个贫困的老爸怎么可能有这么多钱？明轩继续说道。后来我偷偷调查了一下，发现10年前您买了某公司的股票，随着公司上市，这些股票翻了几10倍。我坐在小马扎上，感觉腿都软了。明轩，你既然知道，为什么不说破？明轩的声音突然有些哽咽。爸，我知道您为什么要装穷，您是怕我们知道您有钱后就不再努力了，就等着啃老，是不是？我眼泪差点掉下来。你都知道，我都知道。明轩说，所以这3个月来，我一直在配合您演戏。我故意表现得很困难，让雅芳辞职，卖掉车子，甚至搬到便宜的房子里。什么？我震惊了。你们是故意的？对，我们是故意的。明轩笑了。爸，您想试探我们，我们也想试探您啊。我完全懵了。试探我什么？试探您到底是真的不管我们，还是在考验我们？明轩的声音变得温柔起来。爸，这3个月里，您知道我心里有多难受吗？我知道您心疼我们，但还是要狠下心来不管我们。这说明什么？说明什么？我问。说明您是真的爱我们，是想让我们成长。明轩说，如果您真的不在乎我们，停了房贷就算了，不会这么痛苦。但我能感觉到，您这3个月过得比我们还难受。我眼泪终于忍不住了。明轩，爸，其实我们这3个月过得挺好的。明轩笑着说，我找了份新工作，收入比以前还高。雅芳也找到了更适合的工作。我们搬的那个便宜房子，其实是我用自己的积蓄买的，比原来那套还大。什么？我彻底傻了。你们有积蓄？爸，我们都35岁了，工作了10几年，怎么可能没有积蓄？明轩苦笑道。我们之前表现得那么拮据，一方面是真的压力大，另一方面也是不想让您知道我们过得还不错。我感觉整个世界都颠倒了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们知道，如果让您知道我们过得很好，您就不会再帮我们了。明轩的声音有些愧疚。爸，我们也想享受被父亲照顾的感觉啊。我坐在院子里，感觉这3个月来的愤怒、痛苦、纠结，突然间都变得不真实起来。明轩，你的意思是，你们一直在演戏？也不全是演戏。明轩认真地说，房贷压力是真的，工作压力也是真的，但我们没有您想象的那么困难。我深吸了一口气。那除夕夜，你为什么要那样对我？电话那头沉默了很久，然后传来明轩愧疚的声音。爸，那天我是真的情绪失控了。为什么？因为我看到您为了我们这么牺牲，心里特别难受。明轩的声音哽咽了。爸，您知道吗？您每次给月月买东西，说要带她去商场，我心里都在想，我爸爸明明有那么多钱，却要装得这么心疼每一分钱。我愣住了。所以你是心疼我？对，我是心疼您。明轩哭了。我看着您为了维持贫困老农民的形象，穿着破旧的衣服，
骑着破自行车，每次转账8000块钱都要表现得很心疼，我心里特别难受，我也哭了。可是你那天说的话，我那天就是想激您，想让您不要再装了。明轩哽咽着说，我以为您被我激怒了，会直接说出真相，我没想到您会真的停房贷，更没想到您会这么痛苦。我擦了擦眼泪，那你为什么不直接跟我说实话？我也想过。明轩叹了口气，但是爸，您装了这么多年，肯定有您的道理，我怕我说破了，会破坏您的计划。什么计划？让我们学会独立的计划啊。明轩说，爸，我知道您是想让我们不要依赖您，想让我们自己努力，所以我就想，既然您要考验我们，那我们就接受考验。我沉默了很久，然后问，那这3个月你们真的过得还好吗？过得挺好的。明轩笑了，爸，您不用担心我们没有您想象的那么脆弱。月月呢？他不是说要搬到很小的房子吗？那是我们教他说的。明轩有些不好意思，我们想让您心疼，想让您主动联系我们。我哭笑不得，你们这一家子都是戏精啊，这不是跟您学的吗？明轩也笑了，爸，您装贫困老农民，我们就配合您演穷苦家庭，大家都是为了彼此好。我坐在院子里，看着满地的萝卜干，心情五味杂陈。明轩，那你现在告诉我真相是什么意思？意思是这场戏该结束了。明轩认真地说，爸，我们都累了，您装的累，我们演的也累。可是，爸，您还记得您为什么要装穷吗？明轩打断了我，您是担心我们知道您有钱后就不努力了，对不对？对，那您现在还担心吗？我想了想，经过这3个月，不担心了。对呀，这3个月您已经看到了，我们没有您的帮助也能过得很好。明轩说，我们有自己的工作，有自己的能力，有自己的生活，我们不会因为知道您有钱就不努力了。我点了点头，虽然他看不到，而且爸，你也应该看到了，我们不是不懂感恩的人。明轩继续说，我们知道您的好，我们心疼您，我们爱您，这些不会因为钱多钱少而改变。我眼泪又要掉下来了。明轩，爸，我们一家人不要再互相试探了，好不好？明轩的声音很温柔，您有钱，我们知道，我们能独立，你也知道，我们彼此相爱，大家都知道，这样不是很好吗？我深深地吸了一口气。好，那您愿意告诉我，您到底有多少钱吗？明轩问道。我犹豫了一下，2000多万，现在可能更多一些。那您愿意告诉我，您是怎样发的财吗？我想了想，既然已经说开了，就没什么好隐瞒的了。10年前，我听说某科技公司要上市，就拿出所有的积蓄买了他们的原始股。没想到这家公司发展的特别好，股价翻了几10倍。原来如此，明轩感慨地说，爸，您真厉害，运气好而已。我苦笑道，但是明轩，你要知道，钱多了不一定是好事。我这些年一直装穷，就是怕钱害了你们。我们明白。明轩说，爸，您的用心良苦，我们都懂，但是您也要相信我们啊，我们不是那种会被钱冲昏头脑的人。我沉默了一会儿，那现在怎么办？现在，明轩笑了，现在我们一家人坐下来，好好吃顿饭，好好聊聊天。爸，您愿意来城里吗？这次我保证不会再赶您走了。第2天，明轩开车来接我，这次不是那辆白色的某品牌轿车，而是一辆崭新的某豪华品牌 CV。 这车不是很贵吗？我上车后问道。还行，也就50多万。明轩笑着说，爸，我们也不是真的穷苦到买不起车。我摇了摇头，你们这一家子真是什么？真是让我操心。我说，不过
也让我骄傲。到了城里，我发现他们确实搬家了，新房子是一套复式的大房子，比原来那套豪华多了。这房子得多少钱？我问。300多万。雅芳笑着说：爸，我们这些年也攒了不少钱。明轩的工作收入不错，我也有一些投资收益。投资？我惊讶地看着他。是啊，我跟着朋友做了一些理财，收益还不错。雅芳有些不好意思，我们之前不敢告诉您，怕您觉得我们不够踏实。我看着这个我以为很拮据的儿媳妇，突然觉得很陌生。雅芳，你也会投资？会一点点。雅芳笑了。爸，其实我们这一代人对钱的概念和您不一样，我们不会因为有钱就不努力，也不会因为没钱就绝望。我们只是想过好自己的生活，同时也想孝顺您。这时候，月月从房间里跑出来，扑到我怀里。爷爷，我好想你。月月，我紧紧抱着孙女。爷爷也想你。月月，新房子漂亮吗？很漂亮。月月高兴地说。爷爷，我现在有自己的房间了，还有一个大阳台，你要不要去看看？好啊。我跟着孙女去看她的房间，房间很大，装修得很温馨，阳台上还放着一个小书桌，可以看到城市的美景。月月，你喜欢这里吗？喜欢。月月点头。但是我更希望爷爷能经常来看我。我的眼眶湿了。月月，爷爷以后会经常来的。真的吗？真的。我抱起孙女。月月，爷爷对不起你。之前爷爷和爸爸妈妈闹别扭，让你担心了。没关系的，爷爷。月月搂着我的脖子。我知道大人有时候会吵架，但是最后还是会和好的。这个8岁的孩子竟然比我们这些大人还要明白事理。晚上，我们一家4口坐在餐桌前，重新吃了一顿年夜饭。这次的气氛完全不同了，没有隐瞒，没有试探，没有演戏，只有真心的交流。爸，我敬您一杯。明轩举起酒杯。谢谢您这些年的付出。我也敬您一杯。雅芳也举起杯子。爸，对不起，之前我对您态度不好，我不是真的嫌弃您，我只是觉得愧疚。愧疚？对，愧疚。雅芳说，我知道您为了我们这个家付出了很多，但我们却不能让您享受应有的生活。我心里一直很内疚。我看着这个我误解了很久的儿媳妇，心里很感动。雅芳，谢谢你的理解。爸，我有个提议。明轩说，既然大家都摊牌了，以后我们就不要再互相隐瞒了。您想过什么样的生活，就过什么样的生活，我们也一样。好，我点头。不过明轩，我有个条件。什么条件？以后不管我给你们多少钱，你们都不能因此而不努力。我认真地说，钱是工具，不是目标。你们要有自己的事业，自己的追求，这个您放心。明轩笑了。爸，我们已经证明了，我们不会因为有钱就懈怠。那就好。我也笑了。明轩，其实我一直为你们骄傲。你们能在不知道我真实情况的时候就过得这么好，说明你们是真的有能力，那是您教育的好。雅芳说，爸，您用您的方式让明轩学会了独立和坚强。我们聊到了很晚，这一夜我们说了很多这些年都没有说过的心里话。临睡前，明轩问我，爸，您打算什么时候回老家？不急。我说，我想在这里多住几天，好好陪陪你们。那太好了。月月高兴地说，爷爷，明天我们去游乐园好不好？好啊。我抱起孙女。明天爷爷陪你去游乐园，想玩什么就玩什么。耶！月月开心地跳了起来，看着孙女天真的笑脸，看着儿子儿媳妇欣慰的表情，我心里无比温暖。这一刻，我终于明白了什么叫做真正的家庭幸福，不是有多少钱，不是住多大的房子，
而是一家人能够真心相对，互相理解，互相关爱。1个月后，我做了一个决定，我把老家的房子简单装修了一下，然后在城里也买了一套房子，就在明轩他们家附近。爸，您这是要定居城里了？明轩问我。一半一半吧，我说，春夏在老家种种菜，秋冬在城里陪陪你们，这样挺好的。雅芳说，爸，您在城里也需要有个自己的空间。我点点头，这些年演惯了节俭的农民，现在要改变生活方式，还真有点不习惯。爸，你有什么打算吗？明轩问。我是说，关于那些钱，我想了想，一部分留给你们，一部分用来做点公益。公益？对，我想在老家建个小学。我说，村里的孩子上学太远了，我想让他们能就近读书。这个想法很好。明轩赞同道。爸，你需要我们帮忙吗？当然，我笑了，这是我们一家人的事业。就这样，我们一家人开始了新的生活，没有隐瞒，没有试探，只有真心的相处。有时候我会想，如果当初我们都坦诚一点，是不是就不会有这些波折了？但转念一想，也许这些波折是必要的，它让我们更加珍惜彼此，更加理解什么是真正的家庭之爱。3个月后，当我看到明轩脸上那个发自内心的笑容时，我知道我们都成长了。他笑，是因为我们一家人终于可以真心相对了。他笑，是因为我们通过了彼此的考验。他笑，是因为我们的爱经受住了金钱的试炼。这个笑容比什么都珍贵。现在回想起来，那个除夕夜的冲突，那3个月的冷战，都是值得的。它让我们看清了彼此的真心，也让我们学会了如何在物质和情感之间找到平衡。钱不是万能的，但钱也不是万恶的，关键是要用对地方，用对方式。我用钱试探了儿子的品格，儿子用行动证明了自己的价值。我们都通过了考验，也都得到了想要的答案。最重要的是，我们学会了一个道理：真正的爱不会因为金钱而改变。无论贫穷还是富有，家人之间的情感纽带永远是最珍贵的财富。以上就是今天分享的故事。大家有什么想说的、想吐槽的，欢迎在下方评论交流。也更希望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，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故事内容。